来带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店里都有些什么车。991.1的 GT3 RS， 这边还有一台是991.2的 GT3 RS， 都是在做贴膜。这边呢，看过来有台理想的 L7， 贴隐形车衣已经洗好。这边是特斯拉 Model 3， 贴车衣，然后卡钳改色，还有一些其他的项目。这边又来了一台，也是换新版的 Model 3， 新车，临牌都还在。 项目销售还在跟他们确认当中。这边有一台，也是换新3，做了一些内饰的升级。这有一台胖美，全新的胖美，有一些贴膜的项目、装饰技术项目。丰田的 FJ， 知道丰田有个系列叫 Land Cruiser， 其实 Land Cruiser 是一个很宽的系列，有各种各样的型号，这是其中的一个，也是我个人觉得最有特别意义的一个，叫 FJ。 它的代号叫 FJ Cruiser， 一个宝马这边有一个，这个也比较有意思。这台呢是一个纯美国的纯进口车，是我们成都本地的一个知名 rapper， 是福特的，叫 Maverick。有看过《壮志凌云》的知道 Maverick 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个，你开马自达，你坐马自达，怪不得你塞车。 这边还有一个192的 M3 V8， 窒息大牌 V8 窒息绝唱。那边有个 Model Y， 还有个宝马。